我不说你肯定不知道，深圳藏着这么一个超棒的观澜湖生态运动公社，千年节季火狐表演、非遗火花秀，还有超热闹的篝火晚会。现在他们家预售票要提前6小时下单，元旦嘉年华预售夜场早鸟票才19.9块，比原价70块便宜太多了。晚上有摇滚蹦迪，带上家人朋友一起来观澜湖这边约起来，各种精彩演出根本看不过来。元旦假期这么划算，还不赶紧团几张？